那就补不回来。他那个球超鲁的，然后再加普坎小兵。对啊，他就然后又有多兰介吃小兵又回抹，就一直丢。多兰介他买个圣杯就无敌啦，不然就而且一直鲁。而且多兰介他那个冰球有缓攻术。好他妈的连胜啊！你连胜文哦？你看了吗？啊，连胜文。回血没屁用啊！这回不了多少。带多兰剑啊，真的啦！你带多兰剑还可以跟他搞一搞。哎，感觉跟一个莫菲特哦。嗯。对呀、啊，饭会不会降攻速啊？张要打逆U，可我觉得不用啊。不用要打。对啊，打没有真的逆U，努努努努逆U是废物。你屁啦，超级强了吧？你知不知道上次那个 TPA 那个史丹利出努努上路，然后打 SGS， 然后结果他们 NU 史丹利被打成智障。跟你讲，史丹利帝王都不帝王啦。我问你，一个史丹利他被打成智障啊？对面那个那他是老几？老九吧，马小九吧，马小九。所以现在，因为凯能力又强多了。OK。你怕打输就说嘛，讲那么多。是你们上下路的问题啊。不要再送了好不好？哎、欸，阿飞，你骗到什么？你可以讲一下。有一点难啊，很难，有个点我不知道谁的。哎、欸，所以你们要正常打哈，因为我觉得努努讲什么啦，算了，不帮你们打。你的鸟屌打对面就没问题了，我们怎么输也是赢。也是啊，哥又要开了一场啊。可是冰鸟捡兵有点，看实力问题了吧？玩冰鸟都捡得到，你捡不到。你们够意思啊？那我刚这样回家，都多买几瓶水再上来。这个饭怪怪的，过来给我 A 一件。你看对面都没看过的、啊。对面全部金牌啊！金牌起球员，怪怪怪，赢我一下。闯神，你又怎么了？点那个感应哥，你点什么？闯神，你是去反野吗？还是前期打保守一点啊？不用保守，他 A 就被我 A 翻了，不要闹啊！你不要让他上二，他会补血。刚刚同城怎么死的、啊？我没看到。哎、欸，对，我吸个血。我告诉你怎么打、啊，他打不赢我们的，因为他我有光盾，他没有，你就咬他们，咬住他们不放就对。好，凶凶凶凶凶凶，凶他凶凶那只饭，凶那只饭，你住他。A 他 A 他把 A 死，他死了，送手杀。你是白痴吗？好神啊！好神啊！太神啦！叫你不要在那边耍脑，硬要过来跟我打。哇，爆！爆气啊！我不想玩凯特琳就是这样啊，随便就把你 A 成智障啊！凯特琳，不要啊！我要死啊！不要啊！哎，小一哥，放不要吹捧啊！不要吹捧了、啊！不要啊！玩家，你至少把 B 线推进去啦！直接退就好啊！没有，他把 B 线推进去也可以啊！他直接退可以啊！我爽到一半就，我刚哎、欸，他一直在他这边，我就跟你讲，一直下去，你慢慢的发呆，不是发呆啊！不好，我在吹捧自己。都上天了，还有心情去听？没差了，他把兵线推进去了，对面的凡被打成智障，只有七支兵啊！给他伊利斯一两个人头又怎么样？还是个废物啊！第一个人头就是你给的、啊，我也没办法、啊，那兵鸟跟智障一样啊！你跑做什么啊？我不懂哎、欸。偷懒啊！立面没闪现。哎呦！杰西米好猛哦、喔！台湾小佛跟谁跟又出现了？
杰西卡根本就是神啊！啊，不要再吹捧了。这只努努还没有吐过我任何一次冰球、欸，他脑袋有。那他玩努努上路到底要干嘛？那个改运哥，你一个龙傲他们两个啊，可以的啊。他被压等级又没装备，你知道努努玩上路要干嘛吗？ 就是吃巴龙啊！他一想跟那伊利斯两个一起吃巴龙啊，1010招啊，只有这一招啊！哇，未打先知啊！因为只有这一招啊！因为只有这一招。而且他们吃很快，硬 A 啊，凯云哥！ 好，不要！下路屌压！我血虽然这样，但我一堆水啊！他有一堆水，好吧？哎，你背了一下，你背了一下。 他这，你背了一下。哦。哎，感应哥冲了，干好快！啊，不让他一绑的，哎，好痛啊、哦！他的伤害。感应哥忍耐啊，感应哥改打法，改打法，压的。我觉得你太快出来，总之你要他进来一定会被我晕到一次啊，之后你再上来绑他就。因为我知道我可以直接绑到他，他那位置他完全不知道我在哪。 我追，你吃兵，你吃兵，你吃兵，我追，我知道。他弄不到兵的啦。伊斯应该下去了，小心点。四等下去个屁啊！拜托，四等伊斯跟四等阿姆，当然这样是四等伊斯比较强哎。哎，多少？是，伊斯，哎呦，通宵。好的，我回来。他还才四等而已，你六的时候跟我讲一下。OK。 哎，你要回了吗？啊 ，OK， 我这波打完了，他都要回啊，他把兵线。哎，伊利斯来了，我觉得你可以 gank 一次。快退啊！哎，他六等嘞，为什么？怎么那么高等啊？要输哦。哎，等下中路给你补哦。啊，等下我来。改恩哥，你先，我觉得你可以先 gank 一次。我来弄他一次。我先绑你带冰球，你怎么带冰球？改恩哥，悲剧了。 哦，变蛋了！啊，悲剧啊！哎，他等级超高的，跟中路一样高。喂，你是被压吗？废话，努努，你不能被压。他也是蛋蛋流。 哇，你吃兵将还跟上，已经很强了。我会是上路小尾鱼，应该是安慰我吧。反正你会战比较有用啊。Bogan，哎，你怎么死了？哎，逆命六了，你们下路注意。我这逆命六，我屌压他十只 CS 啊！好，我六。 我拿个红了。下路跪一下，不要紧。小心被你命啊！不用紧张。我们那个哭哭之王来了。他就 O O M， 他是很干嘛？哎，真的，没注意。他一直想飞下，你把他压制住就好了。你有蓝吗？我还没有蓝。我。 你把你一直推他兵线，他就不敢飞啊！他一飞就要爆了。上路零啊！哎，中消。哎，感应哥，你经验多少了？一半不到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就这样压。把他不要让他吃冰玉，没吃。他们就是要吃巴龙啊！努努要出这个亡灵战魂啊！他们一点就是要15分钟吃巴龙。哎，那你就白个眼啊！还早啊！ 哎，你们够，你们够，那个就是凯恩等等自己。凯恩哥还没溜，就背了一下，因为他们自助一。哎，伊利斯吃完蓝哦，小心他也在后面背车。哎，你不要那么先溜，赶快先让凯恩哥溜。他一定不会溜，那个索纳一定不会溜，他被压着经验。来，他在后面。哎 ，TF 推到塔奥尔，想飞哦，飞他。
小心 TF 哦，TF 差不多了。他应该是回家，然后飞下路了。回家队友都死光了。冲冲冲冲！对对对！哎，阿曼这边怎么了？哈哈哈！没事，给一个射炮。哎，你先拿了，我们这个龙，我先放个眼。 TF 他刚才直接推到内台，然后不知道在干嘛，他不吃冰。你把鸭子住啊，你吃鸭他，我一个，哎呀，吃懒啊，你先拿懒啊，早就吃了，你帮我吃哦。哦，你都你的魔力那么充足，还要别人帮你吃？刷冰哦，顺便分一点经验给你啊。你就一波推过去就过来啦，就直接自己吃了。哎呦，真的假的？ 要被飞喽！快跑！啊，照晒，不要自己，我不要自己。你自己，我死啊！我死。三下，他们要推下，我差一点钱呢。哦，他们竟然这里可以飞到这边啊，有够远。应该这边。他们弄开龙啦！哎，阻止他们！你们两个不可能吃得掉，哪吃得掉？不可能吃得掉，你们两个阻止他们。你还在中？对啊，有毅力是一定吃得掉啊！你看，我还没过去就想开战啦，谁受得了？啊，拜拜，你死！哎，突然，三个都残，三个都残了，三个。杰西卡，你过来帮忙啊！哎呦！啊，好，手要打领刀。哦，啊，完了，你有闪现吗？我直接被炸。 屌炸！他妈在直播间，我擦一下看一下。我们人头输了，坏。这怎么抢啊？还好啦，我们 CC 很充足的。会站脚，。你们只要开好，我就在后面站着摄影。他 O M， 阿姆要屌单杀，阿姆一个 Q 哈死。O P， 啊，好猛啊，这秘密棒槌。一次枪两个人。我们推上，我们推上，我们打不动。好。可以抓他，抓他，抓他。他们要紧张啊！你怎么又死啦？你回你，我原本要跟叫你不要抓，放眼叫，放眼叫，不要追他啊，他没意义啊。他很便宜的。喂喂喂！直接大绝我！你被单杀。 白痴，你单挑不赢饭呐！哇，哎，他又陨落哎！我怎么知道他？哎呦，反正你觉得单挑不赢饭了啦？呜，一个怒霸气单杀，呜，好猛！看你那个嬉皮笑脸呐！对不起，哎，对面蓝出了，对面蓝出了，没有过去哦，不是，几个人，他闪现定我，我闪开了，然后黏着打就死了。没有，不要！ 翻回合，翻回合，轻轻松松啊！下。哎，东哥，推推啊！阿石，哎，改哥这不用浪费大，他死定了。对啊。哎，他家蓝可以放一个人。我算你妹啊！士气不能输啊！哈哈，气势不能输的士气。东哥推掉。我刚看的是努努。我大绝10秒，我大绝。我的小蜘蛛好会挡啊！
什么吃蓝的啦，克蓝的。杰西卡，你有记蓝的时间吗？没有、欸。他们吃完很久。我偷到了，一个 Q 偷到了。怎么了？我一个 Q 不知道，我一个盲 Q 就偷到了，有点猛。你要不要红啊？啊！又来啊！你要跟他单挑啊！你他妈去救他！去救他！他是不是很想杀了？要死了啊！你要再雷啦！哎，等一下，看一下对面什么牌，你被打爆了。烂到破表哎！你是买分的啊？哦，不要提这件事了啦！滑下去了，你们撑一下。TF不要飞了，撑到我到啊，可以吗？哎呦！打通，打通，打你开大，你开大，我大。 哎呦，冰鸟飞鱼啊！先打蜘蛛，先打蜘蛛。那个秘密没伤害，他跳你的大里面，你问他。干蛋鸟哎！一个 Q 来一个E给他死。可惜，好跳了，不要上了，跳了，没。有蛋啊！嗯。我去挡上。完了，我变终极战犯。 这个逆命，我觉得你会输哎。哦，他怎么不敢打你啊？他打不赢啊，他打不赢。可以啊，一个卡一个牌，普攻几下就爆了，他那个被动可以叠。一定打不赢，他黄他是用红白把丢死，他 WCD 还没装好，所以绝对来不及啊。他 WCD 装好他就复活了。哎、欸，拿红。 哎、欸，为什么你出那种装啊？我们阿姆也太……阿姆一个霸气死亡之帽，哇，你是棒槌哦！哈哈哈哈哈！你怎么会有人出这种装？我好猛啊！我以为你要出金人呢、欸。哎、欸，有点忘记要出。差不多了，这个上路赶快哦，吃个红哦。 那我们整队就没坦克了。我相信他演啊，这努努一定想搞赢的。直接这个了啊，这个在这边，这个就这个了啊。那剩多少？哎、欸，我有闪现有大。那个剩多少啦？上来。什么那个剩多少？不要打，不要打，不要打。统神大几秒？20。等统神大家开啊。OK、欸。你那个人在单机哎、欸。Go。 哎哥！哇，大牌子啊！哇！combo！天啊！哎，你们不要跟我打很痛，你们在干嘛？我跑不掉。来个一个霸气神状！赶一个跟神一样啊！那我再一个上去的combo。哎，推中推中。哎，必须要收好喽！ 收手啊！我要退。不要闹！哎，不要啊！不要啊！敌人啊！ 哎，对，可以，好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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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太神了，凯哥！啊！哎、欸，你红不给我、啊？是队友打的好啊！你不吃啊？我缺一点钱，我就吃了。没关系，你够 carry。 卡三小，爽啊！哎、欸，这里，我400块金人啊！不行啦，我们一定要都等有大，我们全部都有大会战一定赢的。我大25，保险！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小心点，保险一点啊！啊，我大，直接开了，我冰鸟那么强，没大，哎、欸，要吃哦，没大，给冰给佛根表演嘛？你的大绝是有屁用哦！好啦。 石头有大了，一段，你刚刚大绝为什么做完才放？来了，1001招来了，1001招，他很白眼了，1001招。哎，你们要干嘛？哦，你们在玩龙哦？一群棒槌。我买个金人啊，等我。
鸟王，快嘞！哎呦，死亡之帽，阿木木要被单杀了，耶！他打了一个你，我就要蜘蛛帮他单。他要被炉，他要被围炉了，还打？原地，他原地，他在原地啊！我好软啊！一个冰球，我没有，我还没到，你们就开战。那个饭各种单机耶，超好笑的。 那个饭单机王啊！跟开始玩饭的时候一样啊！我以为我已经够单机了，结果有个比我更单机的。哎呦，一个神 Q！ 哎，直接这个了，吃不太掉吧？我们要1000零一招了吗？我们吃完不快啊！不行啊，有秘密啊！推动啊！不点一下吗？都快掉了。点什么？好，我们点。可以点，我们满血，怕屁啊！ 哦，哎、欸，对对对，冰鸟，不要耍特技、哦。我还有打，所以开好了，我还有打。这里有一个红眼，他们过去，他们过去了，他们要1000零一招。我要装啊，我会呢。哎呦，好痛的、欸，一个 carry， 我没死。废话，就没打到，怎么会死？哎、欸，统神，要大了吗？ 直接掉走。哦，干哥一个大。统神，哇！你被射几下就爆了、欸。来来来，打会战了，我一个狙击。<笑>不行啊，我OM啊。王牌射手，不是。二阳。对啊，我真的也觉得蛮痒。要放开。不要闹啊！不要丢黄牌啊！ 感应哥在这边，他们敢这样。感应哥没大，他撞他刚刚拿去撞哥，应该要装好了吧？感应哥多久？哎、欸，等我啊，等我啊，我是、啊、我闪现有大。感应哥，我猜感应哥，哎、欸，那个尾鱼这里先拿一下，他们回了。感应哥，尾鱼，哎、欸，感应哥怎么冲了？感应哥，让我点掉眼。他红波不就在嚣张哎？哎、欸，你们是要不要我清下，还是你们要打会战啊？你清下，你清下，你从哪死？ 快点啊！我快反正魂杖A死啊！我跑。啊，撤退了。哎、欸，拿蓝啊！你都不拿蓝哦。蓝才刚火，你是火很久了。我差一点钱哎、欸，看有没有哎、欸，还没有火。你去吃那石头人啊，双死啊！我推一波中啊。啊。一波中刚好就有钱。哦，我就玩在玩上路哦，上路的兵都我在吃。 变中路啊！哎、欸，尾鱼，怎么一个撞？南哥，欸、前面打起来了。南哥，你都撞太快了。蜘蛛没闪现。哦。你撞留着后面撞多了一点比较好啊。南哥 ，CD 多久？你应该嘴炮，感应哥，感应哥一下。感应哥一个神开，我们现在才有这个优势。对啊。你在干嘛？你应该打全部哦。<笑>你不要以为你9-20就这么秋啊，雷哟。 哎哎、欸欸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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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佛哥要是像你这样，早就被泡的跟狗一样啦。GG，<笑>你在雷啊，没关系。我已经够战犯了，你比我还战犯啊？哎、欸，你一个大的 ace 啦，你魔攻那么高。哎、欸，他们不敢吃哎、欸。哎、欸，给我冲啦！哎、欸，好猛哦、喔，我晕。快点，我大了这么多只，完蛋，收残了，收头了，收头了，收割机哦，哎。 逃逃什么啦？王牌射手，哥喽！王牌射手已经射掉饭了。你们干嘛、啊？恒哥，你们躲这个牌，你们这个牌根本就不用躲啊！啊，轻松啊，轻松啊，不要穷寇莫追啊，穷寇莫追啊！好，哎、欸，要脸看！啊，被你们怎么那么强啊？ 穷追末路啊！快点啊，冰鸟！钻石啊，你敢信啊？你要那感应哥先灿啊，你累哦。你这种实力，你敢信钻石啊？我想说，他们都没血啦。没血，你把黄牌跟那个当智障啊？你敢信啊，钻石啊？啊，暴龙没掉了。
玩久了就这么，你玩饭你冲进去你还是一样死啊。屁啊，我一个发镜隐形。发镜隐形，你刚在这边会但是不会开炸就对了。不。是我赌的。好啦，对不起。蓝哥，你还有钱吗？有钱了。好，那我买。哎，对面 AP 多啊。不行啊，我还差一点。你要不要跟我说你要出那个面具哎、欸？什么面具？你啊，幽魂面具。他就是要出面具啊！哎、欸，等我多少？15秒。我大姐5秒。Flash 七。这里面一根眼。有没有红眼啊？我们没红眼。哎、欸，对哦，我应该直接冲无尽的哦。无尽比较强啊。卡丁，你住无尽强多了，那层没有人卡丁，你在买完那个世界的很少啊。我忘了吧，因为刚刚想说，我出息有个权杖，然后有850块，哎、欸，直接够，哎、欸，不行，哎、欸，背了一下，背了一下，加入奔现，哎、欸，打，直接打，直接打，他们里面有眼呐、啊欸，我们都有打，怕什么？直接攻过去一波，打到这边跟他们巴龙有眼、欸，他们知道我们没在吃，哦，下路要一个去清呐、啊。哎、欸，你有没有钱啊？出 Oracle？ 哦，我没钱啊，哦、我去清波下路出 Oracle。哎、欸，我想吃呢。啊，你吃屁哦！你中走位。屁啦！你吃四鬼啊！你们不要每个都中午一个人去掉了嘛？吃四鬼会不会？三郎，让我去吃，我去吃，我去吃，我去吃。我要出个 BF， 你只是咬我兵。哎、欸，不要，要开战了。你是棒槌啊，匿名。大家出来，这，凯云哥。哎、欸，凯云哥超猛哎、欸！都电到了。凯云哥超硬的、欸。阿布收头，阿布收头了，收割了。哎、欸，我怎么死了？等了3000年啦，就在等这个机会啊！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快点、啊！成功！哎、欸，包！阿布，其实我们两个破中啦！我们咬那个北七啦！哎、欸，我还要大，等等直接干歪那个凡。好，没问题，我推波的。你好大，你都会战，我这里会战放大超傻的。哎、欸，大头在扣大王啊！啊，就只会尾刀，你们还想要他怎样？好，我去清下路了。推掉，可以，硬推。伊利15秒啊，努努富，来得及，来得及。他怎样？他是躲在推掉！打他，你不大啊！哎、欸，你大他秒杀不会啊、欸！你大他就可以直接秒杀哎、欸！反这个根本就啊，直接一个反杀，没得反杀，大个屁呀、啊！你看大他 Q 他才有凯特琳就可以反杀，大他 Q 他是哦，他的大只能进攻，又没办法禁止攻击，哎、欸，你还在清下路哦！啊，放了，再放了哦，要重击哦！哎、欸，放了。哎、欸，你这个一定你绑得到你一个 Q， 你绑得到。啊！冰鸟去守了，表演一下，跟凯云哥表演一下，两个打五个，改龙了呀，改龙。哎、欸，不用冰鸟。哇，神撞啊！睁开，哦，太神啦！快点挡住，佛哥快跑啊！好，尾刀来了，尾刀来了。然后尾刀恩主来了，尾刀的头哦。电怎么不会痛啊？我有一个大绝，大绝是有屁用啊！啊，记错人！哎、欸，上！刚刚死他们，干跟你群二，大屁哦！阿木大绝，上超龙大绝！哎，你在点谁啊，凯特琳？紧张什么啦？紧张啊！哇！你前面可以点匿名，然后你再点凯那个 Sona。他在点努努啊！没有，他点完收纳要点努努。哎、欸，你是不是你这样钻石哦？很远没。哎、欸，你是不是钻石？你是不是要先打 carry？ 真的不是吧？其他都是二，好不好？我除了饭以外，其他都是二，好不好？饭也是个二啊！哎、欸，我阿五够不够神？各种 carry 啊！你昨天？哎、欸，你们是 team， 不要吵架，是 team。Yeah， 我们 team 要听一下。哎、欸、，we are team，OK、okay?。你吵完又讲这个屁话，老三，你这边的超恶的，你一个大 Q 一翻就秒杀了。不会啦，我跟你讲，他有那个陨落王者，我刚刚试过了没？他硬的爆啊！
是他被绑住你一个，然后你 Q 晕到他，然后卡进你点两下，他不死才有鬼啊！我跟神装了啊，不要再屁了！你们在那个菜逼吧那边打嘴炮，能杀我早就杀了。去看 VOD， 怎么看都可以。没听过血量精算师哦。哎，因为他一个手那浪费大。快点啦，直接吃啊！这两个二在这边。哎，阿木木你在干嘛？啊，刚刚重击掉了。不要回城啦。没中级啊！对对对对对对，干跟一个二打战队，为什么不行？阿姆这个二没中级啊，会被偷啊！哦，退退退，你看又有个，哎，中路中路中路，快点！我点这么快，怕屁有佛哥，你一个墙定好，偷个毛哦！敢偷就打、啊。没有。哎，为什么改运哥开那个苏瑞啊？是啊，开场是吧？哎、欸，推下、啊，推这个啊，推下，推下，哎、欸，我跟你讲，哎、欸，我哎、欸，先拿蓝，先拿他们蓝，他们蓝刚出，没蓝吧？我跟你讲啊，直接撸脸上啊，啊，没有了，直接撸脸上，管他有没有塔，直接撸啊，我们枪杆超级强，快点、啊，直接撸啦，他们不过来就推塔、啊，不过来就撸他脸上啊，我跟你讲，他们敢守，直接撸脸上，哎、欸，赶紧给你大多久？哎、欸，对面拦住，哎、欸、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刚才没有清掉视野。是啊，啊，是啊，直接撸脸上，撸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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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跟他撸谁啊？撸鬼，你的拉都没拉到，哎呦，他秒杀，上去反击，嗯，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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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操嘞，对啊，哎、欸，我跟你看，我跟感应哥一个神配合，谁比得上我？哎、欸，这个饭有人，饭还没死哦。哎、欸，在那边狙击饭，你会不会玩啊？我被缓到不行啊！你不知道努努多 OP 啊？佛哥，你在干嘛？推塔，推塔，不要管他。佛哥，你在干嘛？睡午觉哦。努努还各种输出啊。他们努努是挂机哦，还是怎样？没有啊，努努他在那边堵我，你说挂机？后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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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后面。他一个神大。啊，他冰球还还好，他冰球不痛。哎，推推推推。我不会被他秒啊。不会啦，不会啦，你有八龙 buff， 他一秒你顶个精神就秒到他了。都没有听的，你这哪里呀、啊？哎、欸，你有没有玩冰鸟啊？啊，推了，冰鸟比你强啊！推了，一推一推一推，好像有点道理啊！啊，我们两个都死了，不会不会啊！我们有佛根啊！哇，卡牌双杀！你还佛根呢、欸？烂根呐、啊，佛根！烂根，烂根，烂根！哎、欸，好好惨哦！烂根超根超根的，我一个大冰锤 ，A 号 A 翻他们。我跟感应哥一个神配合，我感应哥一个坦塔，哦 A 套麦麦。感应哥快退啊！他们虎视眈眈啦。哇，感应哥也是各种 AP 装啊。没了啦，我勾过没了。安哥快跑哦！屁呀、啊，没了！我刚刚说过了没？你在骗鬼！你真的？没人要相信他。你就蓝 buff 中路 ARM 吧，白痴蓝 buff 刚出哈。出哈！我死就战犯了，快跑！你从开场到现在都是战犯啊！一啦，哎、欸，好啦，好像是中。你被哎、欸，你被犯单杀几次？两次哦、喔。两次，然后会再耍脑三次。对啊，战犯，哎、欸，别抢哦！我想太痛了啦，我没有注意到那个血量啊，最后还是抢了、啊。我那个太痛了啦，就是给他挂机啦。等下，接下来怎样？蓝妹、欸、哦，杰伊卡死一死啊，反正他那个魔用不完的啦，2000多打个会战就刚好。快点了，开战了，改运哥，直接龙一老贝，龙一老贝，快！还那么好开啊，对面也有苏瑞亚。哎、欸，阿木的等级比冰鸟还高啊！冰鸟是个二嘛？哎、欸，我没有，哎、欸，他这里他前场最高、欸，哎，最高、欸，哎，他都加他被龙秒杀，二等。哎呦，还有这个等级。哦，这个饭有个痛的。是、欸、这个冰球。
那个人呢？我王牌射击他、啊，还有无敌，不行。嗯、欸，各种二啊！啊！佛根，佛根，佛根，强，佛根，哦，嗯，烂根。 你的弹障一直被拖，太累了，太累了一下。那、欸、你王牌射手可被一砍就狙掉啊？你根本没在用啊！哦，凯特，你又不会走位、欸，妈的嘞，改一下，被抓又开始。哇哦！哎、欸，你要十几次啊？停停停！我已经一个一闪现了，他那个拉到天空 OP 啊！哇、哦，哎、欸，不能怪我啊，这刚刚是不是你失误嘛？我哪来的失误？ 烂根，烂根就烂根吧。哇，干一群二打战队，道歉哥，你也不能故意一直抓我当战犯啊！凯特，你根本买分啊！聊天室大家都这样，哈哈哈哈哈，一直讲出来，要被锁，我被锁，你们因为多个人都有份啊！哎，上路啊，等大，我有大，哈哈哈哈哈，因为我们不要冲啊，再冲下去要输啊！ 对呀、啊，我现在有闪有大，我觉得跳到那边。我们没坦克啊，你知道吗？不要怕、啊，我血有2500。哇，比在场的各位都还多啊！看你想多少？我2600，对不起。哦，阿姆姆2000，那你就是个坦克，你还不进去？我美是开大第一个冲的，你在那边吵。你在抓痒哦？哎、欸，你们3-5哦？哎、欸，还赢呢、欸，这是什么鬼东西？ 一个撞啊！哦，哎、欸，翻腰打、啊！哎、欸，谁赢了？他们打饭，一个脑冲。放跑超快，你先狙一个啦。没拉到啊！好，看你要不要挡。防防防！佛根，佛根，你这个鬼啊，这叫佛根。快推啊！不要再乱说话啦！搞麦少了。 你想脑衰哦？超白目的，超白目的！哎、欸，不要狙啊！不要狙啊！推他们上路啊！咦、欸，又来了，妖修哦！哎呦哎呦！哇！欸、你会不会玩啊？A他，我光盾啊！干他妈的，你这叫做佛根！哎、欸，他刚才那个守护家园，我直接那个哎、欸！你挡住，可是你没有R。哎、欸，退！有感应哥在努力猜，你们都在垃圾话。 垃圾话多啊！我们都是垃圾啊！哎、欸，他怎么满血了？我死了啊！妈，佛根，快拆啊！不要理那个智障啊！我大三元了，你们行吗？玩 AD 玩到大三元，有点丢脸。 又 carry 了一群废物。 大三也是死十几次，没有十几啊，大三元呢，我变成 LBJ 刘宝杰，刘宝，哥各种输出啊，我最坦最输出，看一下谁全队谁的钱最多，看一下谁的输出最高，谁最坦，哎呦，我还谁的经济最好，你那个坦因为你有蛋啊，那人家多打你几下，在那边敲。 哈，看光我跟佛跟 carry 嘛，35-2，你们其他都是个2啊。那我跟感应哥不控场，看你们怎么打。哎，那是你们力求表现好不好？力求表现，你们这些有控场没输出有用吗？好啦，你们都最强啦，每个都在打嘴炮，计划一大堆，小孩就是小孩。这个超中肯的、啊。